上翅膀们响，越飞越高。云彩天空，欢乐围绕，小鸟作伴，无比自豪。妈妈巧手来酿造幸福味道的面包，云彩面包，云彩面包，多么神奇，多么美妙！圆圆圆圆圆圆的云彩面包，松松软软甜甜的云彩面包，插上翅膀们响，越飞越高，爱的声音传遍天涯海角。爸爸妈妈快乐梦，无忧无虑没烦恼，欢乐幸福的故事，大家一起来创造。云彩面包，云彩面包，多么神奇，多么美妙！云彩面包，云彩面包，充满快乐，充满欢笑。会打雷的面包。故事从一个伸手不见五指的晚上讲起。喵！红贝，红贝，红贝！怎么了？你听到从天上传来的轰隆隆的声音了吗？什么？轰隆隆的声音？没有啊，我没听到。我想在这儿睡。好了。红熙，我们开着灯睡吧，这样就不会害怕了。好的。外面又是闪电又是大雷，下了一整夜的大雨。我抓到了。红贝，这朵云的颜色可真奇怪。也许是因为下了一整夜的雨。是这样的吗？我想是的。红贝，我们带回家的那朵云彩之所以会变黑，是因为被雷击中了吗？雷声是轰隆隆的，那么它可能是被闪电击中的。我想，也许吧。我明白了。云彩面包，你们要先洗手哦。好的。妈妈打开烤箱的时候，云彩面包高高的飞向了。不对，它没有飞起来。云彩面包飞得很低，就贴在地板上。今天的云彩面包飞得好低呀。真是奇怪了。我想，是不是面团出了什么问题呀？嘿，味道很好啊！是的，很好吃，好吃的云彩面包。天哪！奇怪的是，和平常吃的云彩面包不同，我们并没有飞起来。这太奇怪了！我的肚子叫了。什么？让我来听听。我的肚子也叫了。好吧，一定是出了什么问题。我们不要再吃了，先把这些收起来。妈妈，我的肚子还在叫。我的也是，我的肚子开始疼了。好了，孩子们，我想我们最好还是去看医生。我马上就预约。你们先把蜡笔和素描本都收起来，好吗？好的，妈妈。孩子们，也许走路会舒服些。确实舒服多了。舒服多了是吧？是的。刚才是打雷吗？喵。可
可是天上没动静啊。妈妈，那是从我们肚子里传出来的打雷声吗？我想不是的。我们快点吧，要下雨了。现在吸气，再慢慢呼出来。有点怪。他们没有暴饮暴食是吧？没有，他们今天只吃了一小块面包。好的，让我来看看你，红西。我听到了同样的声音。你没事吧，蝙蝠医生？我没事。我要再做些检查。是要给我们打针吗？不用，不是打针。好了，现在红西，我要给你拍张照，请不要动，站着别动就行了。好，1、2、3。你在干嘛呢，红西？你不是说要给我拍照吗？这是一种比较特别的照片。好，让我们再来一次。亲爱的，站好别动。好的，妈妈。哇，那些是骨头吗？是的，用 X 光片可以看到你们身体里面的器官。好，我没看出什么问题呀。那再让我们听一遍。呼吸。好痒啊！太奇怪了。怎么了？我刚刚做检查的时候，似乎有轰隆隆的雷声从肚子里传出来。可是现在一切又正常了。太好了。现在我的肚子也不疼了，我的也不疼了。太好了！现在为健康起见，你们2个可要好好的照顾自己哦。好的，谢谢医生。亲爱的，红贝、红西，大家都去哪儿了？我饿了。太好了，有面包吃。很高兴看到你们都没事了。是的。亲爱的，我吃了一块面包，但是现在我的肚子里一直轰隆隆的响。你吃的是放在篮子里面的吗？我故意用布把它们盖起来的。我们发现了那斗云彩，也许真的被闪电给击中了。那天晚上，爸爸的肚子一直轰隆隆的响。小鸟喳喳叫。